今天我跟能力岛准备了给你们得到滴答币的机会。如果你拍200滴答币，我就给你 double 400个滴答币。But 如果你没做到，200滴答币就要给我们了。请拍价301。你走吧！他们的上道具，这个要跟大家介绍一下人体雨刷器。Oh my god！ 哦，怎么有种不祥的预感？咱们要穿这个，这个怎么那么长呢？是不是女的？快点啊！麻溜了，麻溜了。哎呀，好可爱！赶紧放里头，哦，这先注意画一下。上面小狗。来救我志平大哥是最乖的。这个比赛的规则呢是2组在泥潭当中进行2对2、3对3的比拼。准备，好，抱着！你们的战略不错哦。给我推上去吧，他们！你有本事把我俩都抱起来！让你笑。还有最后1分钟。